临床上，我们经常会有这样的一个误区，就是家长会问大夫：“是大夫，赶紧治疗，我们咳嗽很严重，怕引起肺炎。”实际上情况是这样的，这个因果关系我们可能是会有捣乱，因为比较多的原因会引起咳嗽，但是肺炎只是咳嗽的一个原因。就好比我们说，任何呼吸道的感染，包括上呼吸道感染，如咽炎、喉炎，或者是鼻炎，或者鼻后分泌物倒流会引起咳嗽，然后下呼吸道感染我们也可以引起咳嗽，就是气管炎和肺炎。所以不是说每个咳嗽就是咳嗽肺炎是因为咳嗽引起的，是因为我们这个局部有感染，可能引起了咳嗽的一个表现形式。还有别的原因，不是肺炎，我们也可以引起咳嗽。好比说是支气管异物，就是一个异物吸入，一个呛水或者呛奶反流，胃食管反流，也可以引起我们咳嗽的一个反射。还有另外的一个别的原因，也比较少见的原因，就是像肺血管的疾病，就是心脏疾病，胸腔内的有肿大的淋巴结，或者心脏血管的异位型，就是特殊的畸形的压迫了我们气道，这时候我们会感觉到有个异物，也会出现一种咳嗽的反射。